李静蕾发长文拆穿王力宏后，有关王力宏的各种负面新闻接踵而至。其实早在多年前就有媒体掌握了王力宏招嫖的证据，但奈何当时迫于各种压力，没有人相信。但如今台媒再次放出多年前的影像资料，爆料了王力宏招嫖的更多细节。娱记表示，当时自己真的跟着王力宏招嫖的对象进行了大量的拍摄以及深挖工作，奈何鉴于王力宏彼时的影响以及报社的立场问题，所以也不敢大张旗鼓的报道。2012年11月初，当时就有其他媒体报道王力宏带陌生女子回家过夜，而娱记为了掌握更多信息，找到了王力宏所在的小区，并且跟保安交涉，得知了更多王力宏招嫖的细节。娱记表示，正常时间段是看不到王力宏带人回家的，只有深夜王力宏才会搞事情。有时女子在王力宏家待1个小时就走了，有时候就在王力宏的家过夜。就在报道过后不久，娱记又收到了其他线索，跟着王力宏招嫖的对象展开调查。当时有一位中年女子进入王力宏的家，1个多小时后又离开。娱记跟着这位女子，听到了她对着手机讲事情已经结束，钱数已经收到了，数目是对的。10天后，该娱记又收到第2个线报，前去调查，发现一位渔网袜中年女子独自前往王力宏的家，并且该女子并没有说出王力宏的名字，而是说上楼找周先生。插句题外话，此次李静蕾控诉王力宏招嫖后，有媒体收到爆料者投稿，王力宏还曾用张先生掩盖真实身份招嫖，看来为了做到不留下马脚，王力宏经常换名字。由于该女子并不熟悉王力宏所住小区环境，进入电梯后立刻引起保安的注意，女孩说要找周先生，保安便与王力宏电话沟通确认女子身份，得知该女子已经到楼下时，王力宏让保安直接放行。同样也是1个多小时之后，该女子离开前往别处换衣服，而娱记则一直跟车，期间被对方发现，双方正要理论的时候，娱记忽然收到了王力宏小区保安的电话。保安告诉娱记，称王力宏已经知道有媒体一直跟拍，于是威胁保安，要是敢透露给媒体一点风声，王力宏马上举报保安公司。可见当时小区保安对王力宏的私生活早已了如指掌。综合这2次招嫖事件，娱记总结出了一些规律，那就是王力宏招嫖的对象年纪都有点大，体态丰腴，基本都是妈妈级别的。至于为何要找熟女，娱记分析与王力宏从小的经历有关，早年到国外留学缺少母爱，所以会招嫖一些妈妈级别的人。有关王力宏招嫖的影像资料其实还有更多，比如卓伟就在朋友圈爆料2016年一位台湾狗仔向他提供了王力宏招妓的视频资料，并且也最后放了出来。可当时大众并不相信这种新闻，再加上王力宏当时澄清，这件事就没有引发多少关注。如今随着李静蕾的长文控诉，这些事都一一被重新扒出和提及。同时针对白兔发的所谓报警回执单，李静蕾也直接转发正面刚，直言自己手握证据可以提供给警方。原本李静蕾只是在超长文中含蓄点出了王力宏出轨的对象，并没有指名道姓。如今白兔这一波操作直接被狠狠打脸。如今王力宏优质偶像人设崩塌，口碑一落千丈，品牌方纷纷与王力宏解约，好友纷纷取关社交账号，只能说一切都是咎由自取。作为公众人物就要对得起这个身份，希望其他明星能引以为戒。